他跪在墓碑前烧纸，棺材里却突然响了一声闷响。10年前的死者留下的不只是骨灰，还有一个被掩埋的真相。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下面开始今天的故事。如果喜欢的话，麻烦您点击下订阅按钮。2024年4月5日，清明节早上7点半，林芝准时出现在北岭陵园门口。他穿一身深灰色防水风衣，头戴鸭舌帽，左手拎着篮子，右手拿着一把折叠伞。夜雨刚停，墓园入口的台阶积了一层湿泥，雨水顺着斜坡缓慢往下渗。陵园地势偏低，常年湿润，林间草木生的密实。墓碑排列不一，有的用花岗岩，有的已经泛青苔。林芝走在碎石小道上，脚步稳。他不急也不拖，像完成某项长期例行任务一样。走到陈明墓前时，时间是7点55分。他停下，放下篮子，戴上手套，开始清理墓碑表面的水渍和落叶。碑面斑驳，边缘些许剥落，左下角刻着陈明19802014。清扫完毕后，他取出3炷香插在泥土中，再摆上苹果香烟和一瓶封口完整的绍兴酒。整个过程安静无声，只有远处风吹草动的沙沙声。林芝双膝跪地，额头低至碑前。正当他第一次磕头的动作还未完成，耳边忽然传来砰的一声，声音短促沉闷，像是木头突然受力敲击，带着回音。林芝停住动作，未动。他只起身扫了一圈四周，墓园空无一人，除他之外没有访客。雨后水汽浓重，草丛边缘飘着薄雾。他没作声，重新跪下准备继续。不出30秒，另一个砰声传来，这次比前一次更重更近，更像是从脚下传出的。林芝站起身，他看着墓碑没有动。几秒钟后，他打开外套内袋，取出手机。上午8点整，他拨打110报警。通话持续约45秒。我在北岭陵园，这里墓区某处传来奇怪响动，可能在地下。不是震动，是类似敲击声。就在我丈夫墓前。我希望你们能过来看看。接线员核对身份后作出回应，称将派员到场确认情况。上午9点12分，辖区分局派出所抵达现场，出动2名警员。其中一位中年男性负责与林芝对话，另一名年轻警员围绕墓地检查情况。他们使用手持振动仪和音频感应设备在地表进行探测。年轻警员对墓碑底部土层轻拍测试，在第4次轻拍时，设备确实记录到不规则内部空腔共振现象。这里的确有反应，他对搭档说道。中年警察观察林芝神情，语调平稳，如果您介意，我们可以报请技术部门协助勘验，甚至必要时开棺查验。您是登记家属，这需要您配合。林芝面无表情，仅简单点头，你们按程序来。他站在一旁，未再发言。中年警察向所里汇报当前情况，开始准备技术勘验备案申请。墓园工作人员随后到场，将墓区临时封闭，禁止其他访客进入。清明节上午9点45分，北岭陵园第7排第4号墓正式进入警方调查程序。当天下午，林芝回到位于台中北区的一栋老式公寓，房子位于5楼，无电梯，楼道油漆脱落，铁门微锈。她住在这里第9年，从丈夫去世第2年起便搬了过来，原因简单，离墓园近，安静。屋内布置简朴，白墙，木质矮柜，圆形饭桌，靠窗位置摆着一张单人沙发和一盏落地灯。厨房与卧室一体通透，整洁无杂物。林芝脱掉外衣，把帽子挂在门后钩子上，走进厨房接了一杯温水。她站在窗边喝完，视线落在窗框内嵌的小照片框。相片是10年前拍的，全家3人，她丈夫陈明，妹妹林锦，背景是一场朋友婚礼，3人穿着正式站在花拱门前。林锦站在中间，
一手挽着姐夫，一手扶着姐姐的肩，三人都在笑，光线明亮。那是他们最后一次三人同框。林芝10年来没有再婚，不是没人介绍，也不是他排斥婚姻，而是觉得已经过了那个年纪，一句话就能把所有话题挡回去。和家人的联系也逐年减少，父母早亡，亲戚不多，大多数通讯记录停留在5、6年前。唯一曾长期密切的就是妹妹林锦。林锦比他小4岁，读书成绩一直优于他。高中毕业后考入香港大学，后转至台湾一家公司任职，暂住在林芝和陈明家中。那年他24岁。陈明是工程顾问公司主管，外表平实，性格内敛。两人婚姻6年，未生育，感情看似稳定。那年春天，林锦入住后，家里开始多了些不一样的气氛，但林芝没有特别在意。她下班晚，回家常常已接近8点。真正的转折发生在2014年3月14日，星期五，傍晚6点45分。林芝那天临时加班，回家时天已全黑。进门时发现灯没开，屋里没声音。她以为丈夫外出，自己简单吃了点东西，正在厨房洗碗时，林锦从主卧走出，表情慌张，说：“姐，陈明好像不行了。”她跑进房间，看到陈明仰躺在地，脸色铁青，嘴唇泛紫。她拨打急救电话时手抖得厉害，拨错了2次。等救护车抵达后，现场已无呼吸心跳，死亡判定为突发性脑溢血。警方到场时，林锦提供了完整口供。他说当天下午他请假早退，在房间内听到浴室传来重响，跑进去时陈明已倒地抽搐，他不懂急救，只能掐人中喊他，几分钟后没反应，打电话叫了姐姐。急救记录，医生评估，家属签字，一切流程无可挑剔。验尸结论是自然死亡，遗体没有外伤。林芝虽然悲痛，但无力深究任何细节。林锦陪他处理完殡葬流程，又陪他守灵3日，之后突然说要出去工作。林芝没有追问，他将林锦的衣物收拾后装箱封存，移入储物间，10年未动。他曾以为林锦是无法承受姐夫突然猝死的心理压力，才选择逃避。直到今天上午，那个突如其来的砰声响起，他才第一次在10年之后回忆起那个夜晚的所有细节，其实都不那么完整。有一个问题，他从未对任何人提起。他当时确实拨打了急救电话，但他记得清楚，在他进主卧之前，林锦从房间走出来时，他的手背上有一道指甲抓痕，浅红色，正结痂。他没问。10年过去，问题也始终没有答案。今天是清明节，春雨未歇，林芝在窗边站了很久。外头风吹树动，雨丝敲窗，像是有人敲门。4月6日上午10点，警方在取得家属授权与检察署批准后，对陈明的墓地实施开棺检查。程序由刑事鉴识中心主持，现场仅限法医技术员及1名民政代表入内。林芝被安排在封锁线外等候，全程旁观。天气阴沉，昨夜下了小雨。墓园土层潮湿，泥浆混着草根气味。挖掘过程持续约40分钟。棺木暴露后，木质外壳受潮严重，部分结构塌陷。法医在短暂记录后，命令打开棺盖。棺内只剩一层细碎的骨灰与腐化残留物，没有衣物，没有随葬品，也没有任何可辨识的遗留痕迹。现场温度偏低，湿度高，腐化状态符合10年自然分解周期。法医初步结论无异常迹象。短暂讨论后，警方决定将现场照留档备案，开棺程序结束。墓地重新封盖，案件暂时归为无实证可查，等待进一步文书复核。整个过程耗时不到2小时。结束时，林芝只问了一句：“确定什么都没有？”法医回答是：“完全正常。”他没再说话，转身离开。回到家已近午后，他脱下外套，把手机放在桌上，
倒了一杯冷水，水杯旁放着一个旧纸箱，上面用油性笔写着陈明遗物。那是10年前葬礼后整理出来的东西，他从未再动。他搬开箱子，蹲下身，用剪刀割开封条，里面整齐放着几样旧物，一只手表，一枚名片，加2张公司培训证明，以及一本厚厚的工作日志本。所有物品都泛旧，没有异味，保存得出奇干净。他取出笔记本翻阅，封面写着项目会议记录2013，纸页泛黄，墨迹已淡，绝大多数是工程数据与进度表。在笔记本封底与厚皮之间的夹层处，突然露出一角纸封。那是一封信，信封是普通浅黄色信纸，没有邮戳，没有地址，也没有署名。封口处并无撕开痕迹，似乎一直封着。正面用蓝色圆珠笔写了一行字，字迹笔直间距匀称。如果你真的爱我，请相信我不是自然死的。没有落款，也没有日期。林芝坐在地板上，静静看着那行字。他没有拆开，只是用拇指轻轻摩挲信封边缘。那句文字的笔迹和陈明生前写在他们结婚登记表上的签名极为相似。他合上笔记本，把信放入透明塑料袋中，然后拿起手机，拨通了上午负责开关的警员号码。我是林芝，我在家里整理遗物时发现了一封信，可能和案件有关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，随后应答，请您不要自行打开，我们会派人取证。傍晚5点，警方抵达。林芝将信件交出，并签署物证暂存登记表。警员当场封存信件，拍照留档，决定送交笔迹鉴定中心进行比对。法医附带说明，若信件确实为10年前遗留，纸张老化痕迹与墨迹判定将成为关键参考。林芝只是点头，未发表意见。手续结束后，屋内重新恢复安静。林芝坐在桌旁，视线停留在笔记本上。那本本子仍摊开着，最后一页有陈明的手写日期，2014年3月13日。那是他死亡的前一天。4月7日上午，台中刑事技术科将那封信扫描归档，并转录成电子文档，由法医与心理分析人员协助解读原文文字与情绪走向。林芝于当天下午被通知前往分局，查看整理后的信件内容。他没有要求律师陪同，也未提出限制内容的知情范围。信的正文一共不到600字，纸张老旧，部分内容因墨水阴开或纸张霉点而残缺，原文难以完全识别，但关键段落保存较清晰。文首并无称谓，也无日期，只是直接进入正文。我不知道这封信最终会不会被看到，也不确定我现在的决定是不是晚了。我承认我和林锦之间发生了一些事，一开始我以为只是意外，但后来控制不住。他和你太像了，有时候我分不清，也许我就是逃避责任。我现在很后悔，我不该越过那条线，特别是在你一直信任我的前提下。我打算和他彻底说清楚。昨天我已经提了分开，但他的反应有点奇怪。他很平静，但那种平静让我觉得不对劲。他说了一句话，我一直记得，你觉得你能全身而退。这段时间他的状态越来越让我担心。有几次他站在厨房门口看着我，站很久，一句话都不说。今天我下定决心要把这件事告诉你，不管后果是什么。这件事已经把我压垮了，我没有办法再继续演下去。我本来可以一开始就拒绝的，我知道，但我也没想到它会变成这样。我只希望你能知道，这不是你错。如果你看到这封信，那说明我可能没机会把话说出口了。林芝读完整封信时没有说话，他对面的调查员观察他反应，没有打断。他拿起信纸又翻了一遍，然后重新放回桌上。确定是他的笔迹？他问。调查员回答正在鉴定，初步判断吻合，写字力度、行距、断笔方式与陈明生前文书高度相似。
信件放在遗物盒最底层，有没有可能是有人后来加进去的？他继续问。理论上有可能，但从信纸氧化痕迹纸张的折痕结构判断，它至少被封存超过5年以上。林芝没有再提问。警方问他这封信内容中提到林锦，您是否知情？他摇头说没有。10年前陈明死亡当晚，是否只有您妹妹一人在场？是的。当时警方有无记录他的行为或陈述异常？没有，他配合所有问询。您相信信里的内容吗？林芝沉默了几秒，答我不知道。他站起身，离开前说了一句，如果信是真的，那我确实什么都不知道。当天下午回家后，林芝将自己关在屋内，没有再接警方电话。他坐在书桌前，把手机放到静音，然后从书架上取出一张老照片。照片摄于2012年秋天一次家庭聚会，他站中间，左边是陈明，右边是林锦。3人都穿浅色衣服，手搭肩，笑容自然。他盯着林锦的脸看了许久，眼神不变。他曾以为自己理解那段婚姻，也理解自己的妹妹。现在他突然发现，自己可能对两者都从未真正了解过。他试着回忆过去那些被忽略的细节。林锦搬来那段时间，陈明经常加班，常常深夜才回家。林锦偶尔也晚归，但他从未怀疑。他一向觉得妹妹沉稳，不像会做出越界举动的人。现在他想不出任何有力的反驳证据。所有的不合理行为，在你觉得你能全身而退这句话之后，似乎都能成立了。但另一个问题也同时浮现：如果陈明真的预感自己可能遭遇危险，为什么没有直接报警？没有录音，没有任何明确证据。他只写了一封信，藏进一个旧文件夹里，没有告诉任何人。那到底是预警，还是一种自我放逐式的告白？他合上信件复印件，收进抽屉，没有撕毁。他知道这封信不能被当作证据，但他改变了他对过去10年的理解。4月8日，林芝前往台中市立第2医院档案处，请求复调陈明当年的死亡记录。接待员调出10年前的电子档案，显示出院诊断为突发性脑出血，时间记录为2014年3月14日1923。文档显示的主治单位并非医院本部，而是附属社区合作门诊广川诊所。死亡认定为门诊初步判断，随即由医院备案登记。该诊所因早年合作项目曾挂靠医院名义备案急诊数据，但自2017年后已终止合作，人员资料未纳入医院正式医师系统。林芝提出申请查看当时值班医生签名，档案处表示无法提供原始纸质材料，仅可出具盖章副本。盖章人签名处写着林宏文，职位标注为临床顾问。医院方面证实该医生已于2016年退休，并未留下完整出诊记录。林芝站在打印窗口前翻看纸张，未说话。他没有法律权利质疑档案内容，但文件上的用字与他记忆中医生的说法并不一致。他记得当年急救车抵达后，医生几乎未做现场抢救，仅确认无呼吸无脉搏，便当场宣布死亡，甚至没建议送入院急诊复核。他当时太慌乱，没有质疑，现在回看，整个流程显得过于迅速，过于干脆。他将所有资料带至刑警分局提交，提出申请，希望警方对当年的死亡判定流程展开技术复审。刑警组收到资料后，将重点放在2个方面：第一，为何死亡认定为私人诊所医生直接做出，而非由医院急救团队或法医验尸？第二，林锦作为唯一在场者，其当年是否干预了死亡流程，是否过于主动介入处理节奏？4月9日，警方调阅了陈明当年殡仪馆入馆记录及火化申请表，负责人签字处是林芝代办人签字栏，则清楚写着林锦的名字。火化时间记录为2014年3月16日下午4点，
即死亡后不到48小时，流程效率极高。警方查阅登记表备注栏，有一项手写补充说明，家属要求尽快火化，原因文化习俗。我们当年确实觉得有点急。殡仪馆前台老员工这样说。警方赶赴殡仪馆走访，当年值班管理员李宗仁仍在职，现年61岁。听说此事，他记忆很快恢复是那个案子。我记得他妹妹年纪不大，头发剪得短短的，穿黑衣服，站在窗口一直催我们快点。从业快30年了，遇到难过的多，着急的也不少，但像他那么急的，我还真没见过几个。李宗仁回忆当时印象，他态度不算差，但有种压着火的感觉，说话很直接，不给人时间缓冲。那时候他一直拿出死亡证明催流程，说什么人已经走了，该办的赶紧办。警方记录在案，并正式将林锦列为调查对象。4月10日，林芝接到通知，警方将对林锦进行正式问询。你希望参与会面吗？警员问。他沉默片刻，说我想旁听。问询安排在次日上午。与此同时，警方技术组已将陈明遗物中的信件样本交由鉴定科初步比对。笔迹分析尚需时间，但信封材质、信纸纤维、墨迹分布等参数初步认定为2014年前后书写，未发现人工涂改或伪造痕迹。调查节奏开始转向林锦，而林芝也逐渐意识到，那些年他以为已经结束的事，其实从未真正过去。所有的流程，所有的证明，所有人说过的话，现在都需要重新解释一遍。尤其是林锦。林芝回忆那段时间，妹妹的情绪确实不太稳定。她住在他们家2个月，从搬来第一天起就表现出极强的控制感，厨房物品的摆放、浴室用品的更换频率，甚至电视台的频道选择，林锦都有意见。他曾以为那只是生活习惯差异，现在回看，那些细节像是隐蔽的征兆。他记得有一次，林锦在深夜敲他房门，说陈明喝醉了，睡在沙发上不肯回房。林芝当时已睡着，只是说了句让他睡客厅吧，便没起身。现在他才想起那晚，脑中浮现的不是画面，而是一个模糊的空白。那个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他其实从没搞清楚。他开始怀疑，那段婚姻或许从未如他所认知的那样安稳，而林锦也可能从未只是个暂住几周的妹妹而已。4月11日上午9点，林锦准时出现在台中刑事分局。他穿一件灰色风衣，长发扎成低马尾，脸色略显疲惫，背一个黑色帆布包，表情不紧张，但明显戒备。这是陈明去世整整10年后，他第一次正式面对警方关于当年死亡事件的调查。他不是嫌疑人，仅以当年唯一在场家属的身份接受问询。林芝坐在单向玻璃另一侧，透过观察窗看着他。警员例行确认身份信息，得知林锦于今年2月才刚从上海返回台湾，在一家贸易公司做采购顾问，目前租住在高雄。回台动机为换工作环境，避开压力。你知道我们为什么找你吗？主办警员问。林锦点头，我猜和我姐夫的事情有关。你能回忆一下10年前的情形吗？陈明死亡的过程。他点点头，语速很平。那天下午我请假回家，到家时他一个人在厨房，脸色不太好。我问他有没有事，他说头有点晕。他平常身体好吗？基本没问题，但偶尔会抱怨头痛。他工作压力大。他晕倒时你在场？在。当时我进房间拿东西，听见浴室传来撞击声，跑过去的时候他已经倒在地上。你第一时间有做什么处理？我当时慌了，我喊了他几次，他没反应。我试着拍他脸，也掐人中，他没醒。接着我打电话给我姐。为什么不直接叫救护车？我不知道号码。我第一反应是打给姐姐。警员停顿几秒，记下这句话。后来你有没有告诉医生他倒地时的具体状况？有。
我说了他摔倒抽搐，然后没呼吸。医生是否建议送医验尸？没有，他说是突发脑溢血，看不出外伤，也没有必要再拖程序。你有干预火化流程吗？我只是帮忙跑流程。我姐当时情绪很不稳定，很多表格她签不了，我就代签了。你知道你姐最近找到了你姐夫的一封信吗？林锦眉头一动，什么信？信是手写的，署名陈明，内容提到他和你有某种关系。他脸色第一次明显变化。我不知道这回事。他声音明显提高了一点。信件上写了，他后悔和你之间的事，并且担心你情绪异常，准备坦白一切。林锦面色僵住，停了几秒才说，我完全不知道这封信的存在。我和姐夫之间根本没什么。你确定？我可以发誓，我没有对他做过什么，我也从来没干预过他的婚姻。我尊重我姐姐的家庭。那你为什么在事发后迅速离开？林锦低下头，用右手指轻敲桌面，沉默片刻说，我不想待在那个房子里。每天面对我姐，面对她留下的东西，我喘不过气来。你离开前没和你姐解释这些？我觉得说了也没意义。那你知不知道他找到信以后，第一次提到你的名字是在什么时候？不知道。那你对信里提到你说你觉得你能全身而退这句话有印象吗？林锦抬头，表情第一次明显紧张。我从没说过这种话。他语速快了些，不管信里写了什么，我都没有说过这种威胁性的话。我不是那样的人。警方没有直接反驳，只是平静记下他的说法。问询结束前，警员递给他一张表格，我们目前没有把你列为嫌疑人，但希望你在案件调查期间保持联络，不要离境。他点头签字，起身离开。林芝仍站在观察窗后，始终没有说一句话。回到警局休息区时，警方向他简单汇报了林锦的反应。他否认一切，态度配合，但避重就轻。主办警员说，情绪控制得不错，但明显对那封信没心理准备。他确实不知道信的存在。林芝问，从反应来看，应该是真的。但信里的内容，他听了之后没有震惊，反倒更像担心。林芝没有回答，只说他刚回台湾2个月。对，根据出入境记录，2月初返台，登记地点是高雄。他回来找过我。林芝说，没见到。你愿意再和他见一面吗？他想了几秒，说还不是时候。当天下午，警方将林锦的陈述整理归档。案件暂未突破，但方向已明确。林芝回家后打开抽屉，重新翻出那封信。信纸下方仍只有那2行字，如果你真的爱我，请相信我不是自然死的。他把信封折好，收进一只金属盒中，然后放进储物柜最上层，不再多看一眼。林芝坐在厨房的小圆桌前，泡了一杯温水，手机调成飞行模式。他没有打开灯，借着窗外微弱的自然光，把整间屋子留在灰色里。空气静到极致，能听见水管深处偶尔一声轻响。他脑子里开始浮现一些曾经被他当作琐碎的记忆片段。最早的是2013年秋天，林锦刚从香港辞职回台，说要休息一阵子，住到他们家。当时林芝没有多想，反正家里有空房。林锦进门第一天就带了不少东西，大件行李有3箱，还用顺丰寄了一个快递包裹。他解释说那些是资料，林芝没问细节。他只记得那段时间陈明比往常安静，回家更晚，有时候10点半才进门，说客户临时改图纸。他信了，因为他确实常出差，项目密集，回家也会带图纸在餐桌上改到凌晨。可有一晚他印象特别深。那天是周五，他请假在家，下午3点回到家中，发现林锦一个人坐在阳台晒太阳。屋里很安静，连电视都没开。他走进去时，林锦没回头，只说了一句，姐，你今天不是上班吗？当时他只觉得奇怪，
但也没放在心上。还有一件事，他现在才想起来，那是陈明死亡前的1个月，他半夜醒来，口渴去倒水，路过客厅时看见陈明坐在沙发上，手机屏幕亮着。他听见脚步声，迅速把手机扣在腿上，然后笑着问：“你怎么醒了？”他当时没多问，只说头有点晕。陈明站起来说：“我泡点水给你。”那晚他表现得非常温柔，他记得很清楚。后来躺回床上时，他甚至觉得自己可能误会了什么。但现在回想起来，他的手机从来不设置静音，也不在半夜回消息。那晚他为什么那么警觉？林芝起身走到卧室，拉开抽屉，从最底层拿出一本旧日记本，那是他婚后第1年写的，后来断断续续，直到2014年春天彻底停笔。他翻到最后几页，看见一行潦草的字：3月3日，陈明额头有抓痕，说是洗澡滑倒撞到架子。他再往前翻，2月14日，林锦送了巧克力，说是感谢姐夫过去1年的照顾。2月27日，林锦和陈明一起去取车，说他临时加班来不及。这些事情当时看起来都太普通，现在重新拼凑，他才突然意识到，那段时间里3个人的生活并非他所想的那样清晰分明。他还记得那晚滑倒事件发生后，陈明有2天几乎不敢直视他，连饭桌上也保持刻意的距离。他解释说项目很赶，压力太大。他信了，信得彻底，从不质疑。而林锦在那几天里显得格外活跃，常进厨房洗衣擦地，话也多了。他说那是为了分担姐姐的家务，但林芝现在才意识到，他那时可能是在转移注意力，或者补偿某种情绪。林芝走到阳台，打开窗，傍晚的空气带着些微潮气，他吸了一口，没有动。如果陈明真的如信中所说，准备坦白一切，那封信可能就是他预备留下的解释，但他没来得及说出口。如果林锦真的如他所表现，毫不知情，那么他这些年为何从未主动联络？为何一出事就离开台湾整整10年？他忽然意识到，自己这10年过得像个旁观者。丈夫怎么死的，他不清楚；妹妹为什么走，他没追问，所有疑点被时间掩埋，他从未主动挖掘。而现在，这些碎片开始重新拼合。他被蒙在鼓里，不是因为没人说实话，而是因为他太相信表面。4月15日，警方对林锦进行了第2轮问询。他看起来比上次明显憔悴，头发梳得更紧，眼下有明显黑青。他带着一个文件袋，里面是他亲笔写的补充陈述。文件封面只有一句话：我希望这次能说清楚。问询开始前，记录员打开录音机，警官语调平稳：林锦小姐，我们希望你能再次回忆2014年3月14日那天的情况。请注意，这一次我们希望听到你个人的全部感受，不仅是过程。林锦点头，沉默了几秒，声音低下去：我说，那天下午我回到家时，他在厨房切菜，看到我进来，他只说了一句：你今天不是要出门？语气很冷。我知道他在躲我。那段时间他已经很少和我单独说话。我先解释一下，我和他那段关系是从2013年夏天开始的。有一天晚上，我加班到很晚，回来时他还在客厅工作。我坐下帮他看方案，他说我细心，比我姐懂得多。当时我也没想别的。后来他喝多了，说了些越界的话，我没有躲。我们都知道那是不该开始的事，但那一刻我们都没停下。那之后我们有过几次见面，他说他会处理干净，我信了。但后来他越来越疏远我，对我态度也变得陌生。我能感觉到他后悔了。到2014年年初，他几乎不和我说话。我是过问他是不是想告诉我姐，他说不会，但我看得出他已经在准备。那天，也就是他死的前一天晚上，他给我留了一张纸条，写着明天我们要谈清楚。我一整晚没睡。
第二天下午，他下班回家，我也在。屋子很安静，连窗户都没开。我们在客厅说话，他说那段关系必须结束，他要回到我姐身边。我问他是不是觉得我可笑，他没回答，只是说你该离开了。那一刻我确实生气了，但我不是故意要伤害他。我记得很清楚，他背对我往厨房走，我跟着他过去，他拿起一杯水，我伸手去拦，他转身时撞到我胳膊，我下意识推了一下，他就倒了。他向后退了一步，撞到墙角，然后整个人滑下去。我当时以为他只是晕了，我喊他，拍他脸，他没反应，脸色开始发青，嘴角出血。我慌了，我不知道怎么急救，也不敢打电话。我坐在地上等了大概10几分钟，他一直没动。后来我听见钥匙声，是我姐回家了。我跑出去，装作刚发现他倒下的样子。他拨打了急救电话，我全程没再说话。警官问你确定他当时还有呼吸？林锦点头，一开始有，后来没有。你有没有想过呼救？想过，但我太害怕了。那时候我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，如果我打电话，所有事都会被发现。那之后呢？急救车走后，我帮我姐处理后续，我替她签文件、跑手续。我姐状态很差，一直哭。我知道那样不对，可是我没力气再说真话。我想等时间过去，就能把这件事忘了。直到最近，我才知道她留了信。她的声音越来越低。我不知道那封信里写了什么，但我知道她一定怪我。我也怪我自己。她抬起头，目光涣散。我从那以后一直睡不好。梦里她总站在厨房门口看着我，每次都一句话不说。警官没有打断，只是静静听完，然后问你为什么现在决定说。因为那封信。他说，我没想到他真的留下了东西，那说明他早就觉得会出事。那封信验证了我害怕的事情，我不是唯一知道真相的人。林锦的声音几乎成了耳语，他死的时候我就在旁边。可10年来，姐姐每年都去扫墓，她以为自己在悼念一个被命运夺走的人，而我知道是我把他推了下去。问询记录再次停下，他在笔录底部签名，字迹颤抖。警方根据供述调整案件定性意外伤害致死，未及时施救，构成过失致死罪。问询结束时，林芝被允许进入会客室，两人隔着桌子坐下，没有拥抱，也没有质问。林锦看着他说，姐，对不起。林芝看着他，语气平稳，你不该瞒我10年。林锦点头，眼神空洞，我以为自己能忘。林芝没有回应，只问那天晚上你有没有想过救他。林锦闭上眼，缓慢摇头。林芝起身离开时，身后的门被警员关上，锁的声音干脆利落。走廊尽头的灯忽明忽暗，他没哭也没回头，只是第一次意识到10年来困扰他的怪声可能从未存在于墓里，而是在他和妹妹之间那段始终未被掘开的沉默里。6月12日，台中地方法院对林锦案作出1审判决。经鉴识单位复查，陈明当年死亡现场缺乏明确致命暴力痕迹，且尸体早已火化，无法进行深度尸检。根据信件内容、林锦自述以及当时急救记录佐证，法医无法判定蓄意伤害构成成立。法院最终裁定林锦在事发过程中推搡致人意外跌倒，并在意识到对方生命垂危后，未施以救助，未报警求援，放任对方死亡结果发生，属未救援过失致死罪。考虑其案发后自首态度坦白，法院判处有期徒刑3年，缓刑2年，需接受强制心理辅导并进行公益服务满120小时。宣判当天，林锦并未出现在庭上，他由律师代为领判。他住在高雄，在等待缓刑审批结果期间禁止出境，需每月到地方法院报到。而林芝没有出庭听判，他提前1周更换了住址，
辞去了原本担任了近7年的公司行政职务，也关停了所有社交账号。他没有告诉任何人新地址。林芝拒绝接受任何关于林锦的联络，包括警方、法院、家属中转信息。林锦通过律师寄来一封亲笔信，被林芝原封退回。在法律层面，事件落下帷幕，但在家庭内部，撕裂才刚刚发生。林芝母亲因高血压病情复发入院，手术期间拒绝让林芝探视。他的舅舅在群组里留言说，事情搞成这样，你也不是一点责任没有。家族亲戚分成2派，有人指责林锦拖累全家，也有人觉得林芝撕得太绝，让人难堪。但林芝没有回复任何消息。他知道这一切从信件被发现那一刻起就不可能回到过去了。他把所有属于陈明的遗物装进2个纸箱，亲自送去焚化。那封信也在其中。他没有拍照，没有复印。他不想留下纪念，也不需要纪念。那是他婚姻的一部分，却不是他人生的全部。他租了一个新房子，在市区北边，靠近山脚。没有人认识他，没有人提及往事。他买了书桌，添了落地灯，每天早上7点起床，下午6点散步，然后关灯睡觉。有时候他会梦见陈明，梦里他在刷牙洗碗修灯泡，安静得像个没有情绪的影子。他很少梦见林锦，但偶尔会听见有人在梦里喊他的名字。他不会回头。整个家族像一块被锯开的木板，裂缝从中心蔓延出去，越扩越大。他们不再吃团圆饭，不再共享节日照片，不再互相点赞评论。这个家庭没有正式解散，但他已经不再具备维系的力。林芝没有主动去修复，也没有埋怨。他明白，有些关系不是破碎了，而是本来就没有紧密，只是被现实一刀劈开后，终于显出真实结构。他的世界从此变得干净。没有人再试图解释当年的事，没有人再提陈明的名字，就像那封信从未存在过，墓地从未发出过声音，一切都被埋在沉默里。